吃你自己的菜。你不是跟我分床吗？分位吗？现在怎么吃饭不分啦？不想分啦？那会儿不是也盖被子。你自己吃那么多好了。我自己吃，我愿意。我吃不了，我下顿吃。不行，我喂狗。你在喂你这只狗啊？我说我吃不了，剩下我喂狗，喂咱家旺旺，不行吗？你这不它姐吗？以后啊，不光睡觉分开，吃饭也要分开，啊，记住了哈。啊？啥？自己吃不闷呐？我们真好吃，哎呀，这煎蛹炒的，绝了！拿纸。哎呀，这大虾，这个头可够大的了。哎呀，你看这个头大不大？老鲜了。按照你的个头，应该吃小。我小个儿，我才吃大虾呢。不用看，没有你的份儿。我吃不了，我喂狗。我也不给你吃。你昨天分被窝的时候，你老硬气了，挨着热不行，分，今天分开吃，你怎么不硬气了呢？你也像昨天那么硬气啊？哎，这虾真鲜，真好吃。等会儿给旺旺吃，不给你吃。吃你的菜，你没有菜吗？吃这个。这干啥喂兔子呢？香。这叫揍！讨厌，不是吃饭你也跟着乱，不分开吗？什么都分开。你等。我等着怎么的了？嘚瑟。怎么？刚才。咱姐什么时候来的呀？你赶擦，紧吃饭吧，快点吃饭吧！你擦，给姐拿双筷子，拿个碗去。赶快去拿筷子，拿碗去。